人生，数不尽的是是非非，生活理不清的琐琐碎碎，感情说不明的错错对对，生命中总有一些令人唏嘘的空白，一些东西让你羡慕却不能拥有，一些错过让你遗憾却不堪回首。学会宽容方能幸福，人生没有圆满，是宽容的心弥补了那些缺憾。生活总有个伴，是宽容的心温暖了岁月里的心寒。宽容是一道仁爱的光芒，是对别人的释怀，也是对自己的善待。宽容让守望得到圆满，让悲伤停止蔓延，让疲惫的心灵得以靠岸。宽容是一种豁达，宽容别人就是宽恕自己。人一辈子都在忙着累着奔波着，无论多苦是还是没做完，人一辈子都在省着攒着储蓄着，无论多抠钱还是没足够，人一辈子都在忍着让着怕着，无论多小心，人还是得罪的不少。我们一辈子都在读着写着感悟着，无论多聪明亏还是没少吃，人一辈子都在觉醒中，无论多淡定遗憾还是有。世界很大，个人很小，没有必要把一些事情看得那么重要。艰辛的生活我们已经很苦很累，不需要对自己责备。人生就是不会事事如意，何必要强迫自己。尽心了，无论结果如何都可以。红尘过往，没有人握得住地久天长。心不能贪，一个懂你的人足矣。人不能恋，一颗懂你的心就是财富。一个人的容颜代表不了一个人的心，一个人的财富决定不了幸福度。感情不是人生的全部，却会决定一个人的高度。疲惫时的热茶就是感动，郁闷时的陪伴就是满足。风霜雪雨愿意共赴，困难坎坷始终不离，吵吵闹闹总是包容。爱不是一句承诺，而是一生的行动。情不是嘴上说说，而是用心体现。走过繁花似锦，经过风雨迷雾，无论是风光无限还是浪迹天涯，能一直陪着的才是幸福。无论多少诱惑或是多少改变，能不弃的才是真心爱人。爱是左手不离右手不弃的坚定，爱是充满希望知足感恩的满足，爱更是看到你欢笑陪着你落泪的温暖。爱一个人不是一时的牵手，而是一世的艰辛。最好的感情不是甜言蜜语，而是彼此懂得。最好的关系不是天天联系，而是时刻惦记。陪伴不一定要一直守在身边，只要心里有常挂牵。感情不一定要轰轰烈烈表白，只要心真诚人温暖。语言不是答案，誓言不是永远。彼此理解互相珍惜就是深情的见证。你懂我的欲言又止，我知你的言不由衷，胜过千言万语喋喋不休。合适的鞋脚知道，合适的人心知道。一份好的感情是两心相知的信任，是不离不弃的陪伴，是想起来就心安的温暖，是说起来就微笑的感觉。习惯了彼此的关怀，从来不厌倦，习惯了对方的问候，若没有就不安。于千万人之中遇见一个人，何时聊天何时作伴就足够了。感情不是人生的全部，却能左右人的全部心情。喜欢你的人给了你温暖，你喜欢的人给了你力量。只要心爱的人在身边，再长的路也不觉得远，再黑的夜也不会孤单。我们这一生寻寻觅觅，就是想找个合适的人，一起面对生活，一起闯荡人生。寒来暑往彼此加衣，提醒冷暖四季交替，彼此关怀守在身边。所谓的幸福就是穿合适的鞋，走那条路陪合适的人过每一天。遇见不论早晚，真心才能相伴。朋友不论远近，懂得才有温暖。轰轰烈烈的未必是真心，默默无声的未必是无心。把一切交给时间总会有答案。
平淡中的相守才最珍贵，简单中的拥有才最心安。一路走来，其实我们都在寻找一个可以说心里话的人，快乐有人分享就会加倍，痛苦有人分担就会减半。无论何种心情，只要有人懂，就是最好的安慰。陪伴于无形，是心与心的对语，感动于无声，是魂与魂的聆听。互诉的是心声，给予的是心疼，相通的是心灵，滋润的是生命。感情就是一心交心，一情暖情。工作没有十全十美，尽职就好；生活没有十全十美，简单就好；恋人没有十全十美，贴心就好；朋友没有十全十美，真诚就好；爱人没有十全十美，真心就好；亲人没有十全十美，和睦就好；人生没有十全十美，快乐就好；快乐没有十全十美，幸福就好；幸福没有十全十美，知足就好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